吃来了。把这给我做的呀。妈，怎么一股肉味啊？这牛排骨啊，排骨，排骨是我的。我的。什么你的呀？我的。妈当时给我做了，你都有小米粥跟馒头了。你个外人，妈能让你吃牛排骨啊？啊？你个乡下人，你配吃牛排骨吗？你连奶孩都给我生不出来，还想吃牛排骨？我的，来吧，快点，馒头是你的，端走。哇塞，你终于喝完了，该我吃我的牛肉了啊！哇塞，我的牛肉，哎，啊，妈，你这啥？怎么整来一个土豆啊？我牛肉呢？想吃牛肉，天天吃的时候